列在有圈数字四之后的就是阿拉索的一些其他的一些特别的形式或者拼法，因为有些字词的词形变化是特殊的。还要留意的是，这里所使用的简写未来所指的是未来时态的拼法，而这个拼法就是写在后面之后的一过不是指阿拉索的过去不定时的第一种形式。这是因为过去不定时有分第一种和第二种形式。二，未来被动是指未来被动的第二种形式。未来被动也同样有两种形式，这里没有提到第一未来被动的形式，因为这种形式没有出现于新约和早期基督教文献。阿拉索这个条目的语法分析的简写比较简单，但其他条目的语法分析的简写比较复杂，例如一过不被动分词所有格负的意思是什么呢？就是第一过去不定时态被动语态分词所有格复数。而未来三单的意思就是未来时态第三人称单数。过去完成陈述它的意思就是过去完成时态陈述语气。有些语法家称陈述语气为直说语气。虚拟就等于虚拟语气。祈愿的意思就是祈愿语气。未完就等于是未完成时态，阴阳中分别为阴性、阳性、中性。现在大家可以看一看有圈的数字五，五后面有埃斯库罗斯，这是一个希腊作者的名字。这个名字之后有一个加的符号，意思是这个字首次出现在埃斯库罗斯的著作，并后来出现于碑文、蒲草纸抄本，其实是译本韦经、菲罗、约瑟夫，并且最少在一个护教士的著作中出现。关于这个作者的著作的日期和其他资料，首先参考中英对照表，然后再参照简写表。在有圈的数字六之后，大家会看见 DELG。 如果大家不明白这个英文字的表达，就要参考综合简写表。综合简写表会指出这是一本讨论词源的希腊文词典， DELG 后面有见词条，意思是要读者在 DELG 中参考 ALOS 这个条目。看完了条目的第一段，现在我们可以看一看 ALASO 的第二段，即是 ALASO 的第一个定义。在有圈的数字七之后有一个一，一就是指阿拉索这个字的第一个意思，之后有一些粗黑体的字，就是使某事不同或有别，这是阿拉索的第一个意思的详细定义。详细定义是这本词典出众的地方，因为一般希腊文词典都不会提供详细的定义。在有圈数字八之后有改变和更改，使用隶书体，这些都是中文的对等词，可以称为简单定义。在有圈数字九之后有 ten phoneme mu 和改变我的语气。 ten phoneme mu 这希腊文短语来自加拉太书第四章二十节，意思是改变我的语气。留意改变我的语气是用标楷体，所有希腊文的翻译都使用标楷体，而所有新约经文出处都使用粗体，这是帮助读者容易找到他所研究的经文。我们在这条目中很快就可以看到
定义一中载有四段新约经文的出处，就是加拉太书第四章二十节，使徒行传第六章十四节，格林多前书十五章五十一到五十二节和希伯来书一章十二节。意思是 BDAG 建议这希腊文字在这四段经文中都有定义一，就是改变的意思。大家现在看看有圈数字十，就是在加拉太书四章二十节之后的括弧里面的，括弧里面列出三个与加拉太书二十节有参考价值的出处。BDAG 是新约及早期基督教文献希腊文大词典，所以除了少数的情况之外，属于新约或早期基督教文献的出处都不会放在括弧里，而不属于新约或早期基督教文献的出处都会放在括弧里。英文版只引述这三个出处的希腊文语句，但没有提供翻译。中文版补充，经常改变叫声、改变口供、形状这三个翻译，使读者更加容易掌握例子的意思。在有圈数字十一之后 ，Windisch，HDB，Windis 就是这个作者。HDB 是德文的简写，所指的是有关巴拿巴书信的注释书。HDB 的意思是手册，是指某作者所著的参考书或注释书。有圈数字十二之后，有引自西西里的迪奥多罗斯的希腊文语句 ：tas ton theon timas alatin。这语句对于《使徒行传》六章十四节的解释有参考价值。意思是对神明尊敬这惯例是不能改变的。英文版没有翻译这希腊文语句，这翻译也是中文版补充上的。希腊文原文有 ute 这个字，意思是不能，但这里没有引述 ute 这个字，所以不能是使用了系名体，而不是标楷体。在 BDAG 中，只有引述了希腊文的翻译才会使用标楷体。在有圈数字十三之后，有被动这个词，即是指 alaso 的被动形式，之后的括号是指被动形式所出现的地方。这里有两个英文句号的英文字，就是 Dionys Peric， 英文句号表示这是简写。如果参考简写表五，就会知道这是指公元第二世纪一个叫做 Dionysius Perigeta 的作者，而他的著作是载于 Müller 的著作 GGM2 当中。除了古代文献之外， BDAG 也经常引用现代学者的研究，例如在有圈数字十四之后，就有一篇有关 Alaso在哥林多前书十五章五十一到五十二节的用法的文章，就是 M. Dow 所著的《The Resurrection of the Body》。六十二之前的省略号是用作表示年份，即是指在1962年出版，而103至5是指这文章的页数。有关有圈数字十五，请看希伯来书一章十二节。这条目指出 Alaso 这节经文所指的是当世界被毁时基督在天上将做的改变。读者要留意 BDAG 所引用的旧约经文是七十士译本，在有圈数字十五之后的希伯来书一章十二节是引自七十士译本的诗篇101篇二十七节，这是等同希伯来文圣经的诗篇102篇第26节。大家会留意到七十士译本的章节
与希伯来文圣经有出入，即使章节相同，用字也不同。所以七十是一本的引述有时在中英文旧约圣经找不到的，因为中英文旧约圣经是翻译自希伯来文旧约的，而不是七十是一本。